我知道我为什么爱走边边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是一个边缘人。什么叫边缘人？我和许多美好的事情总是擦肩而过，幸福、欢乐、梦想、爱情，我都走在边边上，危危险险的，搞不好就会摔得粉身碎骨。那以后就再也不许走边边了。我还没有嫁给你呢，你就对我用不许两个字了。又笑了，能看到你笑我好开心。还记不记得上次我们在这儿看灯海，那时候我告诉你每一盏灯下都有一个故事，可是我却没有料到我们的故事居然发展到这个地步。我们这盏灯还在继续点，我们的故事还要继续发展下去。听我说，你不会再是边缘人了，我以后不许你再走在边边上，因为我已经走进你的故事里面。我要你走在一个既安全又平坦的地方，那个地方永远有我在。你实在是一个好人。好人这两个字呢，我并不太喜欢，它给我一种懦弱的感觉，和傻瓜有点像亲戚。但是你喜欢好人还是坏人呢？我喜欢你。能不能对喜欢两个字下个定义？你对我的好我实在是满心感动，我并不是那种没有感觉的人，你这样用心良苦的待我，千方百计的要我笑，我实在是很感动。让我告诉你，我既然已经答应了你的求婚，我就会努力地做好你的废太太，不会让你的名誉受损。至于我和楚莲的故事都已经结束了，现在我愿意为你重新活过。是我一生听过最动人的话，我不敢要求你说别的，或者有一天你会对我说一句只有三个字的话，不过目前已经够了，我已经很满足了。